想一想，这个黑森林的主人喜祥让，只要全世界都变成森林，没人的权利比我大。对老大，那有什么用啊？你们动动脑，想一想，只要全世界都在我的手下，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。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。他们都会听你的话，他们都会把钱拿给你们花。1、2、3，全都变成